第一课，合作理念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参加实习而不是全日制上学，我们能有多少额外的时间？我必须承认，这听起来很有意思。具体该如何操作呢？我们可以将时间分配在工作和学习上。想象一下，一边学习一边积累实际经验，岂不美哉？听起来确实很吸引人，但如果我们太容易被现实世界分散注意力怎么办？我想分心确实是个隐患。想想我们本来可以多喝几杯咖啡的吧。咖啡休息时间，这正合我意。没错，我们甚至可以边喝咖啡边开会，那样学习就不会感觉像是一件苦差事了。我已经能想象到那画面了，欢迎来到知识咖啡俱乐部。我们的座右铭可以是边喝边学。太棒了！但是如果咖啡太浓怎么办？那样我们就可以边喝边纵了。或者说啜饮与冲刺。我已经感觉到咖啡因开始起作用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将一边学习代数，一边与咖啡豆供应商谈判交易。谁能想到数学竟然能成就一个咖啡帝国？想象一下各种可能性，我们甚至可以教别人如何平衡方程式和制作意式浓缩咖啡。听起来不错，一门关于完美酿造的数学的课程。我们还会增设一个实验室区域，让大家体验实际的酿造过程。我现在能想象到这句话了，边酿边学。我们的合作社可能会彻底改变我们所知的教育，或者至少让它更美味一些。我确信了。我们来把这个想法告诉老师们吧。没错，让我们一起制造一些激动人心的时刻吧。谁知道呢？说不定我们会引领一股新潮流。第二课，晚宴策划。我认为我们应该分工筹备晚宴。我们该如何安排呢？我可以负责开胃菜和饮料。我有一些很棒的想法。听起来棒极了。你打算做哪些开胃菜呢？我本来想做意式烤面包和酿蘑菇，它们总是很受欢迎。好主意，那主菜就交给我吧。你觉得烤鸡怎么样？烤鸡听起来棒极了。你会加什么特别的调味料吗？当然，我有一种秘制香料配方，能让它美味无比，令人无法抗拒。我很好奇，除了鸡肉，你还打算搭配什么菜呢？我当时想的是蒜蓉土豆泥和蒸蔬菜，简单又美味。太好了，这和鸡肉搭配起来肯定很棒。我希望我们的客人能够体会我们为此付出的努力。当然会，谁不喜欢美味佳肴呢？说到这里，你们打算如何管理饮料呢？我计划提供一系列红葡萄酒和白葡萄酒，我可能还会调制一款特色鸡尾酒。招牌鸡尾酒，这可真是提高了标准。没错，我设想调制一杯清爽的莫吉托，它一定会大受欢迎。
我已经能想象到朋友们一边享用饮品，一边等待食物的情景了。我希望他们和我一样喜欢这些开胃菜。以你的能力，我毫不怀疑他们会大受欢迎。谢谢，我也会确保它们呈现得非常精美。呈现方式至关重要，别忘了用音乐烘托气氛。当然，好的歌单能提升气氛。我相信，我们正在朝着举办一个令人难忘的夜晚迈进。没错，我很期待看到事情最终会如何发展。让我们完成准备工作，准备好给客人留下深刻印象。第3课，面试经历。你的面试进行得怎么样？一切都很顺利，我对这个机会感到非常兴奋。真是个好消息。是什么让他如此令人愉快呢？面试官非常友善，感觉更像是一次对话，而不是审问。我明白你的意思。我喜欢面试时气氛轻松一些。没错，它能让人自由表达想法。你是否毫不犹豫地回答了所有问题？大部分问题都回答了，不过有一个问题比较棘手。是什么？我很好奇。他们问，你最大的弱点是什么？啊，经典问题。你是如何回答的？我说过我最大的缺点就是太注重细节。真是个巧妙的回答，这说明你很注重质量。谢谢，我觉得这个回答很稳妥。确实如此。我说过我最大的弱点就是爱吃零食。零食？这可真够特别的。他们的反应如何？他们笑着说他们欣赏诚实。太好了，幽默可以很好的打破僵局。确实如此，这能让面试气氛不那么紧张。你有没有感到紧张过？有点紧张，但我提醒自己深呼吸。呼吸至关重要，我事先练习过答案。明智之举，充分的准备是成功的关键。我之所以感到自信，是因为我事先做了功课。我下次面试时一定要记住这一点。没错，熟能生巧。你很期待收到他们的回复吗？当然，我迫不及待的想知道自己是否会被选中。我感觉会很不错。谢谢，您的支持对我意义重大。如果你找到这份工作，我们会一起庆祝。听起来不错，要不吃冰淇淋？就吃冰淇淋吧，我已经开始期待了。第4课，赋能女性运动员。我对我们支持女子体育运动的举措感到非常兴奋，我们早就应该采取行动了。
当然，我们必须重点发展田径、网球和垒球项目。这些运动项目具有巨大的发展潜力，我们该如何着手？我建议我们组织一次筹款活动，这可能会吸引关注和支持。举办筹款活动听起来很棒，我们应该安排哪些活动呢？或许我们可以为田径队举办一场趣味跑，这既能促进健身，又能增进社区凝聚力。真是个绝妙的主意，趣味跑肯定会吸引很多人参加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举办网球比赛，友好的竞争总能拉近人与人之间的距离。我已经能想象到球场上的激动人心的场面了。垒球项目怎么样了？我们可以为垒球项目组织一个技能训练营，这有助于年轻女孩提高球技。技能培训班是促进社区参与的绝佳方式，我们应该如何宣传我们的活动呢？社交媒体将是一个强大的工具，我们应该制作引人注目的帖子来吸引注意力。我同意，我们也可以联系当地企业寻求赞助。是的，本地企业通常都乐于支持社区活动，这是双赢之举。我已经看到了积极的影响，我们将激励许多年轻运动员。这就是我们的目标，通过体育运动赋能年轻女孩至关重要。想象一下，他们参加这些项目后会获得怎样的自信？他们还会在此过程中结下深厚的友谊。体育运动能够建立持久的纽带。没错，我们必须在信息传递中强调团队合作和领导力。我们还要鼓励家长们积极参与，他们的支持至关重要。我完全同意，团结起来，我们就能发起一场强大的运动。我对我们能够取得的成就感到兴奋，这项举措必将带来改变。让我们一起开启这段赋能女性运动员的旅程吧。第5课：大学与社区学院。很多学生似乎都觉得大学比社区大学更有趣。没错，许多人认为大学能提供更丰富多彩的社交生活。没错，他们常常认为自己可以毫无顾虑地享受聚会和活动。这种认知如何影响他们的选择？这一点很有意思。我不知道他们是否意识到社区大学也可以很有趣。确实如此，社区大学通常也会有很多有趣的活动和社团。许多学生忽略了这些机会，他们只关注大学生活本身。或许吸引他们的是校园生活的魅力。住在校园里确实有很多好处，比如可以吃到深夜零食，还可以随时参加聚会。别忘了还有自由，学生可以自己安排时间。然而，这种自由也可能是一把双刃剑。为何如此？有些人可能难以管理时间，从而错过课程。这确实是一个值得关注的问题。他们可能玩得很开心，
但却荒废了学业。与此同时，社区大学的学生经常需要兼顾工作和学习。是的，他们通常注重实用技能和就业准备。社区大学也能为未来的学习奠定坚实的基础。确实如此，许多学生在完成本科学习后会转入大学深造，而且他们通常负债更少，这是一个显著的优势。没错，学生在做决定前应该考虑自己的长远目标。我同意，乐趣固然重要，但教育质量同样重要。或许我们应该更有效地宣传社区大学的优势。真是个绝妙的主意，寓教于乐肯定能吸引更多学生。是的，我们可以帮助改变人们对社区大学的看法。携手并进，我们就能改变世界。谁说教育不能充满乐趣？没错，学习在任何环境下都可以充满乐趣。让我们广而告之，鼓励学生们探索所有可能的选择。第6课，遭遇熊。你绝对想象不到，我昨天徒步旅行时发生了什么。哇，听起来真有意思。你遇到了什么？我在路上遇到了一头黑熊，真是一次难忘的冒险。熊，真是既刺激又可怕。你当时是怎么做的？一开始，我愣住了，我以为自己身处一部野生动物纪录片中。它看起来友善吗？还是已经准备好充电了？它看起来并不友善，它正在灌木丛中翻找东西，完全没注意到我的存在。真是太紧张了。你是怎么保持冷静的？我记起了我学到的东西，不要奔跑，不要发出噪音。于是，我开始和它说话。跟熊说话，这真是个有趣的策略。你说了什么？我说：“你好，熊先生，我只是路过。”希望他听懂了。他有在听吗？出乎意料的是，他抬起头看着我，我当时差点晕过去。接下来发生了什么？你逃跑了吗？一点也不。我一边说着话，一边慢慢后退。我不想惊扰到他。明智之举。熊的行为难以预测。没错，过了一会儿，他就失去了兴趣，继续觅食。呼，听起来真是千钧一发。事后你感觉如何？我当时既如释重负，又兴奋不已。我以前从未近距离见过熊。这真是个惊心动魄的故事，我当时可能都会尖叫起来。我差点就成功了，但我记起了我的训练。你应该为自己的勇敢感到自豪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处理好这件事的。谢谢。我想我可能需要一件印着我曾与熊遭遇并幸存下来的 T 恤。那会是个绝佳的聊天话题。
下次徒步旅行时，我可以穿它，以防万一我们再遇到熊。但愿不会如此。或许我们应该选择不那么刺激的路线。同意，但我必须承认，这的确是个很棒的故事。第7课，巧妙的规划。不得不说，计划一次旅行本身就是一次冒险。没错，你有没有试过提前规划路线？我没有尝试过，但我听说这是个明智的策略。确实如此，它既省时又能减轻压力。听起来合情合理。你建议我的计划里应该包含哪些内容？首先，确定你想去的所有地方。有道理。那么，我应该按逻辑顺序排列它们吗？没错，这样有助于避免走回头路。我明白了。那么，每个地点需要花费多少时间呢？说得对，预估时间有助于你保持进度。我是否也需要考虑交通状况？没错，交通状况难以预测，尤其是在高峰时段。我一定会牢记在心。还有其他建议吗？没错，一定要有备用方案。备用方案，这听起来很明智。是的，事情并不总是按计划进行。感谢您的建议，我感觉自己准备得更充分了。听到这个消息我很高兴，计划安排确实很有趣。看来确实如此，我现在会更享受这个过程。你会的，记住要保持灵活。我明白，灵活性至关重要。没错，现在让我们一边享用咖啡，一边规划路线吧。真是个好主意，让我们一起打造一次难忘的旅行吧。第8课，品鉴之旅。你尝过这里的当地美食吗？不，我还没有。你有什么建议吗？我建议我们先从新鲜水果开始，它们绝对美味。听起来真诱人。它们有哪些水果？他们那里有火龙果和荔枝等珍稀水果，你尝过吗？我只在图片上见过它们，我很想尝尝。太好了，我们去找找看有没有人卖这些东西。看，那边有个摊位，我们去看看吧。是的，我们去展位索取样品吧。我太兴奋了，试用是最好的判断方法。没错，你今天或许会发现一种新的心头好水果。但愿如此。我们还可以探索这里哪些方面呢？当地的糕点也绝对值得一试，它们以其独特的口味而闻名。真的吗？他们提供哪些口味？他们那里从薰衣草到豆蔻应有尽有，挺有创意的，对吧？当然，
我对薰衣草的味道很感兴趣。我们不妨请面包师推荐一下。好主意，我迫不及待想尝尝。出发吧，让我们开启一段美味的冒险之旅。是的，我已经准备好开启一段美食之旅了。我们将携手发掘这个市场所能提供的最佳产品和服务。我太兴奋了，让我们一起深入体验当地的美食吧。品尝之后，我们可以与他人分享我们最喜欢的口味。第9课，陶瓷刀的烹饪艺术。我最近买了一套陶瓷刀具，它们真是非常棒。真的吗？我听说它们很耐用，而且能长时间保持锋利。这是真的吗？当然，我用过好几次了，它们的表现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听起来很棒。它们和传统金属刀相比如何？它们更轻便，切菜轻松多了，几乎毫不费力。我能想象，不过它们需要特殊照顾吗？是的，它们确实需要小心使用。如果掉在地上，它们不像金属刀那样耐用。这很有道理。我想谨慎行事是必要的。他们如何处理更难处理的食材呢？出乎意料的好用。我昨天切了一些南瓜，简直毫不费力。真是令人印象深刻。我经常很难处理比较硬的蔬菜。你一定要试试，它们让烹饪变得更有乐趣。我很乐意。你觉得我也可以用它们来切面包吗？我不建议这样做，它们的设计更适合盛放水果和蔬菜。知道了，我可不想毁了这么漂亮的刀具套装。没错，它们不仅仅是工具，更是厨房里的艺术品。我明白你为什么对它们感到兴奋，听起来确实是一项值得的投资。确实如此，而且它们让我的烹饪体验更加有趣。第10课，失落的谈话艺术。我真的很怀念人们会真正进行对话的时代。我也有同感，感觉每个人都离不开屏幕。没错，还记得我们以前可以连续几个小时畅所欲言，不受任何干扰吗？没错，那些时光最美好，对话也变得更有意义。社交媒体的盛行令人惋惜。确实如此，但是我们可以重拾对话的艺术。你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做？让我们先从聊天时把手机收起来开始。真是个绝妙的主意，我全力支持。太好了，我们应该先讨论什么话题呢？那么，面对面沟通的重要性体现在哪里呢？绝佳的选择，这难道不是能建立更牢固的联系吗？没错，
看到别人的表情，我会感觉更投入。我也是，肢体语言能说明很多问题。确实如此。那么，听力技巧呢？倾听至关重要，这表明我们重视对方的想法。我同意，这让对话更加丰富。你有没有注意到人们经常打断别人说话？是啊，真是太烦人了。确实如此，耐心是良好沟通的关键。我完全同意。或许我们应该一起练习一下。我非常乐意，让我们互相挑战吧。我们不如每周随机讨论一个话题。真是个好主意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我也是，让我们重拾对话的乐趣吧。我迫不及待的想看看我们的讨论将如何发展。第11课，目的地探索。我非常期待即将到来的公路旅行。听起来很棒，您有什么特别推荐的城镇吗？当然，我听说过一个叫阿什维尔的小镇，那里风景如画，非常棒。阿什维尔，它有什么特别之处？它以其壮丽的山景和充满活力的艺术氛围而闻名。听起来很不错。附近有什么景点吗？是的，这里有美丽的徒步路线和艺术画廊可以探索。我喜欢徒步旅行，这绝对是亲近大自然的绝佳方式。没错，而且当地艺术家经常在户外展示他们的作品。听起来真不错。食物方面有什么选择呢？该镇以其农场职工餐厅而闻名。我喜欢新鲜的食材，我一定要尝尝当地美食。你绝对不会失望的，他们家的时令菜肴非常棒。我已经开始想象那些美味佳肴了。还有其他城镇可以考虑吗？不如去像湾景镇这样的沿海小镇看看。湾景听起来很棒，我们可以在那里做什么呢？您可以躺在沙滩上放松身心，享受水上运动。听起来是个完美的放松方式。岸边还有一些迷人的咖啡馆。我可以想象自己一边啜饮咖啡，一边欣赏海景。没错，这里是放松和娱乐的理想场所。我被说服了，我们把这2个小镇都加到行程里吧。好主意，这次旅行一定会令人难忘。第12课，理解的艺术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每个人看待事物的方式都不一样？没错，我们的经历如何塑造我们的情感，这真是太奇妙了。没错，有时候我很好奇别人脑子里都在想些什么。这是一个意义深远的问题，就像一个等待解开的谜团。
没错，我们常常想当然的认为别人和我们想法一样。是的，但并非总是如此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。我们如何才能真正理解他人的经历？积极倾听是一个很好的开始，这表明我们关心他们的感受。我同意，提出开放式问题可以揭示更多信息。是的，这鼓励对方自由地分享自己的想法。有时，我觉得自己不知道该如何问出正确的问题。这可以理解，成为一名优秀的沟通者需要练习。如果有人不想表达自己的感受呢？我们必须尊重他们的界限。每个人都有自己敞开心扉的节奏。这是明智的建议，耐心可以建立更深层次的联系。没错，理解需要同理心和时间。我们能够互相学习到这么多东西，真是令人惊叹。没错，每一次对话都可以是一扇通往另一个世界的窗口。我喜欢探索新的视角，这丰富了我的生活。我也是，让我们继续练习这种理解的艺术。当然，我们携手就能创造一个更有同理心的世界。第13课，创意表达。太棒了！我喜欢绘画和素描。真的吗？你最喜欢哪种风格？我喜欢印象派，它能优美地捕捉情感。印象派太迷人了，我非常欣赏他对色彩的运用。谢谢。你呢？你喜欢哪种类型的摄影？我尤其喜欢自然摄影。自然摄影，听起来很棒。是的，我喜欢拍摄风景和野生动物。你有没有特别喜欢的拍照地点？我最喜欢山，景色美得令人窒息。我能想象。你有没有想过将绘画和摄影结合起来？这真是个有趣的想法，具体该怎么实现呢？你可以用照片作为绘画的灵感来源。我喜欢这个想法，它会为我的作品增添独特的维度。没错，你可以把这两种艺术形式完美的融合在一起。我或许可以试试。你有没有根据照片画过素描？是的，我这么做，这有助于我提高技能。那真是个好习惯，也有助于提高观察力。没错，你拍照用的是什么相机？我用的是单反相机，它功能非常全面。我听说那些照片很棒。你喜欢编辑照片吗？是的，后期编辑能让我更好地烘托照片的氛围。这很有道理，这样更显人情味。
没错，毕竟艺术的本质就是个人表达。我完全同意，我们应该找个时间合作一个项目。那太棒了，光是想想就让我兴奋不已。让我们交流思想，互相启发。第14课，战略规划。我认为，在对我们的项目进行任何更改之前，投资至关重要。好的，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具体需要改进的方面吗？当然，首先，我们应该评估一下我们目前的营销策略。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，您有什么具体的方法吗？我认为，我们应该更加认真地考虑数字营销渠道。数字营销可以触及更广泛的受众，我同意。没错，社交媒体平台确实非常有效。我们为这些新战略准备的预算是多少？我们必须明智地分配资金，以最大限度地发挥我们的影响力。听起来很稳妥，或许我们可以先进行小规模试验。试运行可以让我们在不承担重大风险的情况下检验我们的想法。我喜欢这种方法，它能给我们提供宝贵的见解。此外，我们还应该分析竞争对手的策略。是的，从他们的成功和失败中吸取经验，可以给我们带来指导。当然，了解行业趋势至关重要。我们是否应该收集一些数据，并在下周进行汇报？这真是个好计划。我会收集竞争对手的信息，这样我就可以专注于潜在的营销渠道了。太好了，合作将有助于我们项目的成功。我非常期待看到我们共同能取得怎样的成就。我也是，只要精心计划，我们就能做出意义深远的改变。让我们确保投资取得积极的回报。同意，祝愿战略规划顺利，未来取得成功。第15课，力量至关重要。我一直在阅读有关很多人因肌肉无力而受伤的报道。这确实令人担忧。最常见的伤病类型有哪些？这通常与腰部和膝盖有关。肌肉无力会导致支撑不足。这很有道理。强壮的肌肉对于保持身体稳定和平衡至关重要。没错，力量训练有助于预防这类损伤。你认为每个人都应该在日常生活中加入力量训练吗？我认为是这样，它对所有年龄段的人都有益处。那么，那些对举重感到畏惧的人该怎么办呢？他们可以从自重训练开始，这些训练非常有效。说得很有道理。简单的练习就能打下坚实的基础。没错，即使是像深蹲和俯卧撑这样的运动也能起到作用。我认为坚持是关键。那么，应该多久训练一次呢？理想情况下，
每周2到3次是一个不错的开始。听起来可行。那拉伸运动呢？拉伸至关重要，它能辅助力量训练，并提高柔韧性。我一定会把拉伸运动加入到我的日常锻炼中。您很快就会感受到好处。感谢你的建议，制定计划总是没错的。让我们承诺，在这段旅程中互相激励。当然，我们一起努力，就能强身健体，避免受伤。祝愿我们拥有更健康、更强大的未来。